佛子行，無住菩薩住，索達吉堪布譯。那摩羅基娑耶耶，雖見諸法無來去，然為精勤利眾者，勝師污主觀音前，沙門行事敬頂禮，利樂資源諸佛陀，修持正法而成就，亦依了知其行故，於此宣說佛子行。已獲暇滿大洲時，為自他度輪迴海，日日夜夜不懈怠，聞思修持佛子行。貪戀親方如沸水，親恨敵方如烈火，唯望取捨如暗者，拋棄故鄉佛子行。離惡境故或漸輕，無散亂故善自增，靜心於法生定解，居於靜處佛子行。長伴親友各分離，勤積資財留後世，惜客終離新客店，捨棄今世佛子行。交往惡人增三毒，失壞聞思修事業，令成無有慈悲者，遠離惡友佛子行。依止正事滅罪業，功德增如上弦月，殊勝上師教自身，更為真愛佛子行。己上搏於輪迴獄，世間天神能救誰？故知殊勝無希處，歸依三寶佛子行。佛說難忍惡趣苦，皆為惡業之果報，是故縱遇生命難，永不造罪佛子行。三有落如草尖路，乃是瞬間壞滅法，了知行時無變法，希求解脫佛子行。無此時來持我者，諸母若苦自何樂？是故為度無邊眾，發菩提心佛子行。諸苦猶求自樂生，圓滿正覺利他成。是故己樂與他苦，真實相換佛子行。何人以大貪欲心，奪或令奪我諸財，自身受用三世善，回向於他佛子行。我雖無有些微錯，何人若斷吾頭顱？然以悲心將彼罪，自身代受佛子行。有這百般眾相誤，惡名縱遍3000界，而我心懷慈愛心，讚其功德佛子行。何人大庭廣眾中，揭露吾過出惡語，於彼亦作上師想，恭敬頂禮佛子行。吾如稚子愛護者，彼眾視我如怨敵，猶如慈母於病兒，猶為憐愛佛子行。與我等同或下士，雖以傲慢而凌辱，然吾敬其如上師，行事頂戴佛子行。貧窮行常受人欺，且為眾疾惡魔逼，眾生罪苦自代受，無有怯懦佛子行。美名遠揚眾人敬，亦獲財如多文子，然見世福無實意，毫無傲慢佛子行。自親心敵若未降，降服外敵反增強，故以慈悲之軍隊，調伏自心佛子行。一切妙欲如鹽水，越享受之越增貪，令生貪戀諸事物，即刻放棄佛子行。一切境現唯心造，心性本來離氣邊，了達此理於意取，皆不作意佛子行。逢遇悅意對境時，是如夏季之彩虹，雖顯美妙然無實，斷除貪執佛子行。諸苦如同夢子死，迷現執實成疲憊，是故遭遇為緣時，是為幻相佛子行。獲得菩提身上捨，何況一切身外物？故不圖報異熟果，慷慨布施佛子行。無戒自利尚不成，欲成他利誠可笑。故於三有無希求，守護正戒佛子行。於求妙果之佛子，一切損害如寶藏，故於諸眾無怨恨，修持安忍佛子行。為成自利小乘事，勤如撲滅燃頭火，
饒益眾生功德緣，具足精進佛子行。當知止觀雙運理，以此摧毀諸煩惱，真實超越四無色，收集禪定佛子行。若無智慧以五度，不得圓滿菩提果，故以方便三輪空，修持智慧佛子行。若未觀察自錯誤，以法形相行非法，是故行時審自己，斷除過患佛子行。以或談他菩薩過，則將毀壞自功德，故於大乘諸士夫，不說過失佛子行。為求利養相互爭，失壞聞思修事業，故於親友施主眾，根除貪執佛子行。惡言刺傷他人心，亦失菩薩品行故，莫說他人不越詞，杜絕粗語佛子行。煩惱串習難對治，執持正知正念劍，貪等煩惱初生時，立即鏟除佛子行。總之一切威儀中，觀心處於何狀態，相續具足正知念，成辦他利佛子行。如是勤修諸善根，為除無邊眾生苦，皆以三輪清淨慧，回向菩提佛子行。為利欲修菩薩道，依照經俗論典義，諸聖者言而贊著37頌佛子行。因吾為淺無修行，雖無智者所起持，然依諸多經論故，此佛子行定無謬。而諸佛子廣大行，如我愚者難測故，相為不符等諸過，諸聖者前其寬恕。以此善願眾有情，以勝世俗菩提心，等同不住有寂邊，大悲污主觀自在。此佛子行是為利益自他，教理法師無住於水銀寶洞撰寫，亦於2001年5月20日。